海峡两岸关系风险达到历史新高，台湾民意不扭转，恐怕这个风险只有更高，没有最高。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刘小飞。2021年5月19日由多位海峡两岸青年学者共同筹建的一个智库中国海峡研究院正式发布了第一版两岸关系风险指数报告。那个报告里边呢是明确指出了两岸的关系风险值已经到了历史最高值了，这个危险程度已经超过了1950年，很有可能是剑拔弩张，最后变成兵戎相见。那么现在科学领域呢有一个潮流，原来都是讲定性的分析的研究嘛，现在开始很多学者呢向定量方向转移了。我们过去说两岸关系就是台湾当局政策如何呀，或者是台湾一小撮人如何呀，那到底一小撮是多少啊？到底关系怎么样啊？到底那政策对民意影响如何呀？过去很多说法挺主观的，那个判断呢也不是很准确。现在呢很多学者用定量分析方式，通过田野调查，通过数据分析等等，虽然说不见得能够做一套完全仿真的社会数据模型吧，但是起码呢可以在宏观层面上呢把一些个数据拿出来，比较清晰地描绘了两岸人民围绕两岸关系的一些言行，通过量化统计让我们有了进一步客观分析的一个基础。在各项量化分析的数据中呢，有两个数字特别应该受到重视，因为数据很多，但是其他数据呢不见得是一个决定性的数据，因为受到这个疫情影响嘛，比如说两岸人民往来商业都有影响，这很正常。但是有两个数字是不受疫情干扰的，其中一个就是台湾居民对台湾人身份的认同程度，还有一个就是大陆居民对武统的支持程度。前一个数字呢，经过调查，就认为自己是中国人，也是台湾人的，在被调查人员中占30%左右；认为自己就是中国人，那这数据比例呢更低了，不到5%。换句话讲，60%多的台湾人已经没有对中国这个国籍身份的认同了。而大陆这边呢，台湾越是那样，大陆老百姓越是失去耐心，对和平统一已经没有了什么期待，武统台湾成了高度一致的呼声。包括我们在评论区里边有很多人都讲，我们把他们当同胞，他们可不把我们当同胞。那么这两个数字不管成因是什么，不管说是台湾当局通过教育宣传如何洗脑，还是说我们的惠台政策呢没有有效的团结台湾群众，甚至被对方所利用，不管原因是什么吧，反正出现这个结果，应该讲对台湾老百姓来说那是非常的危险呐。这两个数字之间是有关联的，台湾岛上老百姓对中国人的身份认同程度越低，大陆老百姓的火气就越大，要求武统的意愿就越强烈。关键是台湾民众你怎么想，也只能是想法，他们的想法最终是无力左右事情的最终结果的，而大陆民意才是真正能够决定最后结果的。这么多年下来了，台湾当局没有意识到这一点，没有把大陆的民意特别当回事。而我们这边呢，对台湾的民意就带有过多的这种幻想，带有过多的这种期待，就太把台湾的民意当回事了，让台独势力觉得只要能够争取岛内的选票，争取民意就可以，反正大陆这边也要看台湾民意，不见得感动什么。所以台湾这边眼光太窄，也就没法真正的做好一个风险评估，他们自己就把战争的必要性给提高了。而大陆这边14亿老百姓对台湾现状的不满意已经不是失望了，而是愤慨了。这么多人的意见和决心，其实我们这边可没有忽视。虽然我们对台湾的民意抱有过幻想，而我们从来不会把大陆14亿人口的民意放在一边不管的。加上现在解放军军事力量建设水平又不断增高，发展速度要加快，那么综合起来，武统的可行性也大幅度增加了。所以必要性增加了，可行性增加了，最后是可能性必然增加。而且这两个数字到今天呢，恐怕还没有发展到极致。台湾的宣传也好，渲染也好，去刺激台湾岛上民意，减少对中国人两个字的认同感。而大陆这边民意呢，肯定不用问了，你这边越刺激，我们这边越上火呀。所以战争的风险只有更高，新高，没有最高。只有到了真正最后那一天，这个风险才会彻底消除。而我也相信，台湾当局绝对不会正视这份报告，也不会有所悔悟，他们只会火上浇油，看着这个危险指数继续攀升。不过没关系，如果他们愿意看着这个指数攀升，那就攀升吧。他们只要知道什么是勿谓言之不预就好，因为这个报告本身
或多或少也是非正式的喊出了这6个字。好，关于这份海峡两岸的关系指数，我们今天就说这么多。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栏目，我们下期再见。